这个里面好干净的感觉。上次洗过收起来拿出来用的，就很干净，而且这个箱子比较新。哦，对了，这一卷就状况还算不错。哦，还没亏。粘住。对啊，那这一箱的状态，这个像这种群式的话，大概就是等它们长大，这段时间应该是很快。这段时间都在产卵的。产卵的很多，顺便吃很多封盖子很多，这个封盖的都是，黄色的有没有？嗯底下那一部分，嗯，1/3黄色的那一部分都是封盖子。很黄哎。对啊，虽然是老王，枝叶长很多，不错，这个老王老当益壮。老当益壮。嘿，好，OK。不错哦。它那个巢房里面都有橘色花粉，还蛮可爱的。对啊，其实我们山区这边有一段时间会有很多橘色花粉。橘色花粉，比方说像茶花，它也是橘色。茶花是橘色。对。